这是我们组制作的多功能智能音乐盒，现在是外观展示部分，然后它由频谱灯部分、电子琴部分和音箱部分组成，然后这里是电池和开关部分，然后这里是接口部分，打开开关，可以看到前面有一个呼吸灯的指示灯开始闪烁。然后现在开始连接蓝牙，蓝牙连接上之后，可以放歌，并且在放歌的过程中，频谱灯会随着声音的频率进行闪音烁。质超好哦。然后我们的音箱部分还涉及了双模输入，现在是蓝牙输入是部分，然后现在下面展示的是有线输入，通过插入音箱的接口，并且按下切换按钮，就可以实现有线输入。可以看到，也屏幕中也随着闪烁。下面展示的是电子琴部分。切换到电子琴模式之后，通过按下电子琴的琴键部分，可以弹奏音乐。可以看到弹奏音乐的过程中，屏幕灯也会跟随着闪烁，然后还可以切换电子琴的音色。下面是我们组的。这个的额外附加功能可以进行手机的无线充电，将手机放入这个标识中就可以进行充电。以上就是我们组全部功能。